姐妹们，我现在就在蓝月亮的总仓库，这里有2万多平米。你看我身后这些都是给大家准备的现货，新升级的全效至尊，它可是集齐了至尊的所有功能于一身的，而且活性物浓度高达47%，去油能力更强了。重点是所有家里养宠物的朋友们，它的除菌率高达99.9%，除螨率也大于99.9%。用它洗过的衣物还能48小时长效抑菌，连宝宝的衣服都能洗，而且用它洗过的衣服还能72小时长效留香，洗一次香3天。平时这一瓶就要119.9块，但是在我们的直播间199.9块，直接带走6瓶大红大紫全效至尊系列，再送大家3瓶全效玉兔神器的正装。过年回家带正装不方便，给大家安排2个旅行装，再加全效的手洗除菌洗衣液，还有全新升级的爆品色字镜，199块，带走13件，平均下来一件才10几块钱，承包了全家人1年的洗衣自由。我还拿我爸的私房钱给大家准备了苹果16，开场的时候1分钟放一台，记得定好闹钟啊，晚了可就什么都没有了。哎呀，都别来啊！都来！